打呼的原因多半都是因为舌后跟塌陷导致呼吸道受挤压，呼吸时软腭跟舌根的震动产生的声音。所以要解决的方式就是让舌根不要塌陷。这个最新版的止鼾牙套，新版的这个止鼾牙套啊，它是可调节式。那一样在给大家看实车之前，先给大家看一下我平常睡觉时打呼的声音。大家可能没有觉得很大声，其实我的情况已经比较偏向是稍微有点堵住了，已经是呈现一种吸气后然后气吐不出来的感觉。那这个新版的止鼾牙套我已经实际使用了1周以上，就直接给大家看看我实际使用的效果如何。